吊冰山40多公里，咱们出发。这一早上还遇上了结婚的了啊，玛莎拉蒂，咱们沾点喜气儿。早点啊，来个破包子。它这特色就是酱肉包子、豆角包子和茄子包子，还有自助粥。哇塞，这小菜真够丰富。正好吃这个。咱们现在啊是行驶在这个东北的老工业区的这个城市。为什么叫吊冰山呢？就是以前金兀术要进军中原的时候，在这儿调兵。他以前啊其实叫铁法，铁法呢就是更早的时候啊，就是铁岭和法库啊各划出一块地来合并的，叫铁法。那后来可能觉得这名字不太有意思，就改成这个吊冰山啊，听起来更神秘啊。这个吊冰山呢，它就是产煤啊。今天这个气温啊挺高的，最高气温零上4度啊，一点都没有这种寒冬的感觉。作为东北来说，有点不符合常态。然后路边也没有雪，让风景差一点。然后我们开这么好的越野车来呢，反正也是有点用不上。吊冰山火车站门口锣鼓喧天，这是活动开始前的表演。踩高跷的大姐先直播起来，鼓锣很有气势。这大红袄的姑娘敲鼓可有多带劲！这红黄绿绿的踩高跷看着就高兴，可能也就是在这种场景下，冬天的东北人民才体现出活力。我听着旁边观众都说，上午看看热闹，中午回去喝点小酒睡觉。但是小朋友们都挺敬业。吊冰山产煤，所以铁路运输相对发达。现在把蒸汽机车作为了旅游项目，这活动为什么叫做蒸汽机车旅游推广季呢？因为很多影视剧涉及老东北和蒸汽机车都在这儿取景，比如《在人间》。所以开幕式上演唱了很多在这儿拍的影视剧的主题歌，你还别说，唱的还挺好。这是上游型的蒸汽机车，它主要是用于吊车和小运转作业。这车呢是唐山厂生产的90年代的，所以呢看起来是很老的机型，其实只有30年不到的这个历史。它的轴距呢是141。调了半天，终于看见蒸汽机车了，已经是整装待发。蒸汽机车前后各一台，以便于掉头返回。中间挂6节车厢，3天的活动，每天上下午各开一班，票只用了1晚上就卖光了，所以上午我主要是在车外跟拍。等了好久，火车汽笛长鸣，终于启动了。250米后左转。现在火车已经发车了，前往好家沟。我们开着我们的方程豹5在后面追火车啊，看能不能赶上超过去。现在火车就在我们前方，远处都能看得到，然后底下是一个湖，这个风景还是不错的。前面都是这个参加拍摄的车，好，马上就要追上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在火车前方，一边是最先进的新能源车，一边是代表几十年前的蒸汽机车，这种对比非常的穿越，非常的过瘾。我们超过的不是车，而是时光。正好啊，伴随咱们这个方程豹，蒸汽机车开过来了。可以看到，铁路沿途都是拍摄的人，汽车鸣笛和火车汽笛声交织。赶到了好家沟站，这边的田野里升起了很多很山寨的气球，这个场面非常的魔性。注意看，这是啥？法拉利 Pro 3柜的中国表亲小米逾7，怎么跑到这儿来凑热闹来了？是预期吧？它今年大卖啊！这好家沟的站房上写着宁阳，这是因为去年播出的电视剧《南来北往》就是在这儿拍的。旁边的房间里陈列着一列火车模型，正在演出那个时代的活爆剧。欢迎曙光。哎，康哥啊，明天你要回省城了？是的。蒸汽机车从上世纪50年代就开始和这里结缘，可以说是生活的一部分。如今呢，要感谢铁法能源公司复活了这些机车。它可不只是维修的问题，要涉及司机等工人，要有站段，要有零部件和维修，这成本很低。好在他们也为铁岭吊冰山打造了特殊的文化，列车停靠了足够的时间，让大家充分拍照。那些活泼泼的大姐大婶们充分展现了身体素质，可以爬到机车顶端。
司机师傅看起来很淡定，实际上这是他们一年中最高光的时刻。感谢你们！侧线停着一辆孤零零的抓斗起重机，和众人围观的蒸汽机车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火车终于再次出发了，这位大姐的白色羽绒服算是废了，这喷的可都是小煤渣。哎呦，我这儿也废了。现在我们来到高处，欣赏蒸汽机车从脚下开过的场景。可惜上游蒸汽机车毕竟比较小，连煤水车加起来长21米，构造速度只有80公里。如果是前进型，可以想想有多威风。当蒸汽机车从眼前开过，每个人追求的并不一样。有的人寻找更漂亮的机位，你看这满天都是无人机；有的人忆苦思甜，重温慢节奏和拥挤的出行，更可能是追忆那个时代人和人之间的关系。但是不得不说，有些人在开车过程中没有安全意识，站在火车前面还自鸣得意。要知道，他们不要命可以，但轻线是违法的。还有只顾自己拍过瘾，挡其他人视线也不道德。中午，列车返回了吊瓶山站。下午我们跟登登列车开车，敬请期待下一个。